别人探险要钱，我探险要命。现在困在这黑漆漆的水下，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一切都怪那该死的幽兰之心溶洞群。网上吹得神乎其神，说啥未开发的秘境，景色绝美。我心想，拍点牛逼视频回来能吹1年，顺便轰轰女朋友小薇。她老说我整天窝家里打游戏，没点出息。出息？现在好了，困在溶洞里出不去了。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下水的时候装备齐全，还夸口说万无一失。屁！人就不能把话说太满。刚钻到深处，洞里就塌方了，头顶石头哗啦啦往下掉，我拼命往外游，还是晚了一步。出口堵的那叫一个严实，我摸着那堆乱石，心凉了半截。完犊子了，氧气表指针嗖嗖往下掉。我强迫自己冷静，不能慌，慌了死得更快。我记得下来时瞥见过侧面有个狭窄的裂缝，当时没在意，现在看那是唯一的希望。赌一把，我一向敢赌。挤进那条缝，肺里的空气都快榨干了。最后一点氧气耗尽时，我猛地向上一窜，头露出水面，我像条濒死的鱼，张大嘴拼命喘气。谢天谢地，有个气势。地方不大，漆黑一片，伸手不见五指。我摸遍全身，防水手电还在拧亮。顶上怪石嶙峋，脚下是冰凉的水，空气里有股难以形容的味儿，腥，还带着点铁锈气。暂时安全了，但能安全多久？我检查装备，氧气瓶空了，备用气瓶在逃命时刮丢了。食物就半条能量棒，水倒是不缺，但敢不敢喝另说。妈的，这是个绝境。第一天我还能保持希望，侧耳倾听，希望能听到救援队的动静，哪怕一丝丝声响也好。没有，除了偶尔从岩石深处传来的细微咔嚓声，屁都没有。一天没吃饭，饿得我前胸贴后背。水里好像有鱼，手电照下去，几条苍白的盲眼的鱼慢悠悠游过，长得真丑，但它们是肉。徒手抓鱼，我是谁？捕鱼达人吗？试了无数次，摔得七荤八素，才用帽子扣住一条。没火，生嚼，味道恶心透了，腥臭滑腻，鳞片刮嗓子眼。我强忍着呕吐的欲望往下咽。为了活命，良心都能喂狗，何况生鱼。第二天，我开始对着运动相机说话，假装在录遗言，其实是想保持清醒，怕自己疯了。小魏哥，这次要是栽了，你可别太快找下家，记得不要再找回潜水的，妈的。说完自己都觉得可笑。第4天，我觉得自己快不行了，饿得眼冒绿光，看那些游来游去的鱼都像烤鸡腿。气室里的空气也越来越浑浊，呼吸有点费力。我知道时间不多了。第5天，我几乎绝望了，手脚因为长时间泡水发白浮肿，饿得头昏眼花，只能在浅水区摸索，希望能抓到一条大鱼。鱼没摸到，手指却碰到一个硬邦邦的东西，不是石头，手感像皮革。我心里一咯噔，用力一拽，一具骸骨被我拖了上来。我吓得差点把手电扔了，心跳得像打鼓。是一具潜水员的遗骸，穿着老旧的潜水服，面镜破碎了一半，身边还有个锈迹斑斑的金属盒子。我喘着粗气，平复了一下。电视里死人见多了，怕个球。翻找那盒子，里面除了一些烂掉的纤维，就只剩一个用防水袋包着的小本子。我迫不及待地打开，字迹潦草，很多被水浸花了，但还能辨认一些。第3天，食物没了，出口塌了，有奇怪的声音，不是我幻听，他们学我，敲击声一模一样。最后几页，自己疯狂的几乎认不出，不是回音，他们会模仿任何声音，
听到队友的声音了，可他早就死了。别回应，千万别回应。他在叫我名字，就在水下面。日记到这里戛然而止，一股寒气从我脚底板直冲天灵盖，比这冰水还冷。模仿声音，模仿死人，这哥们肯定是饿疯了，出现幻觉了。对，一定是这样。我自己也快出现幻听了。我努力说服自己，但手却在抖。就在这时，一个熟悉的声音从黑暗的水面另一端传了过来，是小薇。亲爱的，你在里面吗？我们来救你了。我浑身血液瞬间冻住了，心脏停跳了一拍。小薇，他怎么会来这里？他根本不会潜水，救援队更不可能让他下来。那声音又响起来，带着急切和关切，听到吗？回答我啊！快过来，这边安全了。那么像，每一个语调，每一个气口都和小薇一模一样。我猛地想起那日记上的血淋淋的字迹，他们会模仿人声，千万别回应。我顿时手脚冰凉，头皮发麻。那东西就在我身后，我一动不敢动，冷汗顺着鬓角往下流，滴进水里。是小薇的声音，绝对是，连她着急时带的那点鼻音都模仿得一模一样。可小薇在300公里外的城里上班，她怕水怕得要死，泳池都不敢下。那这玩意到底是什么？日记上的字在我脑子里疯狂闪烁，他们会模仿人声，千万别回应。我死死咬住嘴唇，血腥味在嘴里漫开。手电筒的光柱微微颤抖，照着水面下我自己扭曲的倒影。亲爱的，你怎么不说话？吓傻了吗？那声音又响起来，带着焦急和哭腔，快过来啊，这边有路出去，我带你回家。回家，这2个字像针一样扎进我心里，我几乎就要转身了。强烈的求生欲和想听到他声音的渴望差点冲垮理智。但就在那一刻，我手里的日记本啪嗒一声掉进水里。我猛地惊醒，不能信，信了就完了。那哥们怎么死的？就是信了队友的声音。我慢慢的、极其缓慢的把手伸向腰间，那里别着一把潜水刀，是我防身的家伙。你那边怎么了？我听到声音了，那东西还在催，声音有点急切，不像小薇了。小薇会更慌，会更语无伦次。她在模仿，但她不懂感情，她只是在重复。我握紧了刀柄，冰冷的触感让我稍微镇定了一点。我得看看，不看一眼我死都不甘心。我深吸一口浑浊的空气，猛地转过身，手电光狠狠刺向前方的黑暗。光柱扫过漆黑的水面，除了荡漾的波纹，什么也没有，空荡荡的。那呼吸声也消失了，只有我粗重的喘息在狭小的气室里回荡。幻觉，真的是我饿疯了。那声音没再出现。我靠在冰冷的石壁上，腿肚子直转筋。妈的，比抓鱼累10000倍。时间一点点熬过去，每一秒都像1年。我竖起耳朵听，除了水声，没别的动静。也许真是幻觉，那日记本的主人不也疯了吗？我稍微松了口气，但手里的刀没敢松。又冷又饿又怕，我觉得自己也要疯了。开始胡思乱想，想小薇做的红烧肉，想家里那张软和的床，甚至想公司那个老是找茬的傻逼经理，现在都觉得他眉清目秀，至少特么的能看见太阳。不知道过了多久，可能几个小时，可能只有几分钟。就在我迷迷糊糊快要睡过去的时候，传来了敲击声，嘟嘟嘟，很有节奏，像是用石头在敲击岩壁，是从我对面的石壁后面传来的。我一个机灵清醒过来，心脏又开始狂跳。什么东西？嘟嘟嘟，声音很清晰，不像是幻觉。我屏住呼吸，脑子里闪过一个念头：救援队。
他们终于找到我了。再用信号敲击，巨大的喜悦瞬间涌来。我几乎想都没想，捡起一块石头，朝着声音传来的方向也敲了几下。嘟，嘟嘟，我敲完了，对面立刻有了回应，同样的节奏，嘟，嘟嘟。没错，是信号，是人。我激动得差点哭出来。老天爷还没放弃我。我赶紧又敲了几下，这次更用力。对面也回应了，节奏一模一样。太好了，我得救了。我爬起来，摸索着那边的石壁，想找到缝隙或者薄弱的地方，说不定能挖开。嘿，能听到吗？我忍不住压低嗓子喊了一声，声音因为激动而嘶哑。对面的敲击声停顿了一下，然后更加急促的敲击声响了起来，嘟嘟嘟，嘟嘟嘟，像是在催促。我手忙脚乱地找地方，试图回应他们的急切，但就在我的石头要再次敲下去的时候，我的动作僵住了，一股凉气顺着脊椎爬上来。不对，这敲击声的节奏太熟悉了，刚才我太激动没留意，现在仔细一听，这特么不就是我刚才敲出去的节奏吗？我敲什么，他就回什么，一分不差。我试探着换了一个节奏，嘟，嘟嘟。对面沉默了几秒，然后嘟，嘟嘟，响了起来，和我敲的一模一样，连间隔的时间长短都完全一致。根本不是在回应我，他只是在模仿。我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恐惧瞬间浇灭了我刚才所有的狂喜。那东西没走，他一直就在附近。他看我不回应声音，就开始模仿敲击声来骗我。他想干嘛？他想把我引过去，引到水里。我低头看向漆黑的水面，手电光下深不见底。那下面藏着什么东西？我一步步后退，远离那面石壁，直到后背抵住另一边冰冷的石头。敲击声还在响，嘟嘟嘟，嘟嘟嘟，不紧不慢，执着地响着。我缩成一团，捂住耳朵，但那声音像是能直接钻进脑子里。逃不掉了，真的逃不掉了。要么饿死，渴死，要么被这东西不知道用什么办法弄死。日记本的主人是不是也经历了这些？他被骗了吗？他回应了吗？他最后怎么了？我看向那具被我拖上来的骸骨，他的头骨歪着，黑洞洞的眼眶正对着我。我打了个寒战。不知道过了多久，敲击声终于停了，气室里死一般的寂静。我稍微松开捂住耳朵的手，突然呼吸声又出现了，嘶呼。这一次好像就在我耳边，我甚至能感觉到一股冰凉的气流吹过我的耳垂。啊！我再也忍不住了，猛地挥舞着潜水刀向前乱砍。滚开！滚开！特么的给我滚开！刀锋砍在空气里，砍在水面上，溅起一片水花。什么都没有，那呼吸声又消失了。但我感觉他没走，他就在附近，躲在黑暗里观察我，学习我，等着我崩溃。我瘫在地上，呼哧呼哧地喘着粗气，眼泪不争气地流下来。完了，我就要死在这里了，死了变成和旁边的老哥一样的骨头架子，也许很久以后才会被人发现。不行，我不能就这么认输。我是个大冤种，但我不想死得这么窝囊。我猛地坐起来，擦掉眼泪，赌一把，就像我之前赌那个裂缝一样。既然那鬼东西想把我引到水里，说明水里可能有路，或者是他的巢穴。日记上最后写着，他在叫我名字，就在水下面。下面，我看向漆黑的水面，手电光照不了太深。妈的，拼了！待在这里横竖都是死，不如下去看看。我检查了一下潜水刀，别紧。
又抓了几条生鱼塞进嘴里，强迫自己咽下去，补充体力。做这些的时候，我的手一直在抖。我怕死，怕得要命，但更怕被这东西玩死。我深吸一口气，最后看了一眼这个困了我5天多的气势，看了一眼那具可怜的骸骨。我握紧手电，一个猛子扎进了冰冷刺骨的水里。水下比上面更黑更冷，手电光只能照亮眼前一小片区域，水很浑浊，悬浮着一些细小的颗粒。我往下潜，这下面似乎比我想象的要深得多，根本不是一个小水坑，更像是一条水下通道。岩壁光滑，像是被水流冲刷了无数年。那东西在哪里？它藏在哪儿？我紧张地四处照射，除了水还是水，肺里的空气越来越少了，我得回去换气了。就在我准备上浮的时候，手电光扫过下方深处的一个东西，一个巨大的、扭曲的、苍白的影子，像是一大团纠缠在一起的白色水草，又像是一堆惨白的人肢体。它静静地悬浮在更深处的黑暗中，缓缓蠕动着。而在那团诡异的白色中间，似乎包裹着什么东西。那颜色，那是我丢掉的备用气瓶的绑带颜色。它在那里，它裹着我的气瓶。那团苍白的东西似乎察觉到了光线，猛地收缩了一下。紧接着，它中间的部分裂开了一道缝隙，发出了声音。小薇的呼唤，我的惨叫，敲击声，还有更多我从来没听过的哀嚎和嘶吼，无数种声音混合在了一起。过来，救我，一起，留下。巨大的恐惧和无法形容的精神冲击让我瞬间窒息。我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跑，快跑！我拼命蹬水，疯狂地向水面窜去。我破水而出，连滚带爬地回到气室的浅滩上，渴得撕心裂肺。手电筒掉在身边，光柱胡乱地晃着。那东西没追上来，但那些声音还在耳朵里回荡。我整个人都傻了，那到底是什么鬼东西？它不是我知道的任何生物，反倒像是一团有意识的、会模仿和学习声音的怪物。它靠声音吸引猎物，然后抓住它们，吞噬它们。日记本主人还有其他失踪的潜水员，是不是都成了它的一部分？所以它才能模仿出那些声音。我刚才差点就成了他们中的一员。剧烈的后怕让我胃里一阵翻腾，我把刚才吃的生鱼全吐了出来，吐得昏天黑地。完了，水下是他的地盘，我根本过不去。我靠在石壁上，连抬起手指的力气都没有了。手电筒的光渐渐变弱，忽明忽灭，电池快没电了。而那东西，它还在下面，等着我虚弱，等着我崩溃，等着我自己送上门去。呵，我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想不到我最后的下场是给一个不知道啥玩意儿的怪物当点心，真他妈绝了。光线越来越暗，手电筒的光柱无意间扫过了那具潜水员的骸骨，照到了他那只剩白骨的手腕，上面似乎套着个什么东西，一个暗绿色的塑料质感的手环，上面好像还有字。我鬼使神差地爬过去，捡起那截臂骨，凑到眼前。借着手电筒微弱的光，我看清了那手环上的字，那是一行模糊的，但依旧能辨认的刻字。救命！他在模仿我们，别信任何声音。出口在气室水下东侧裂缝，通向。后面的字被什么东西刮花了，完全看不清，但前面那几个字像一道闪电劈进我的脑子。出口在气室水下东侧裂缝，有出口。这老哥临死前留下了信息，希望重新点燃。我还有路。可紧接着我想到，水下东侧裂缝不就是那团苍白的怪物守着的地方吗？我要从那玩意儿的巢穴里钻过去。手电筒闪了2下，彻底熄灭。
黑暗瞬间吞噬了一切，我像个瞎子一样瘫在原地。出口被那玩意儿守着，我现在就是砧板上的肉，等着那东西摸上来。不能等死！我强迫自己动起来，手脚并用的在浅滩上摸索。我记得背包好像甩在这附近，摸到了，湿漉漉的背包带子。我像捞到救命稻草一样把它拽过来，发疯似的在里面掏。备用电池，一定有备用电池。手指划过冰冷的金属罐，没用；划过硬邦邦的能量棒，没用；划过那台该死的运动相机，更他妈没用。有了，一小节圆柱体是备用电池。我手抖得厉害，差点把电池掉水里。摸索着拧开手电筒后盖，掏出废电池，把新的塞进去。快！黑暗中任何一点细微的水声都让我头皮发麻。我感觉那东西就在附近，正在悄无声息地靠近。咔嗒，电池装好了。我拇指猛地推向开关，没亮。我的心瞬间沉到谷底。坏了！我不死心，又用力推了一下开关，狠狠拍打着桶身。灯闪了一下，猛地亮了起来。刺眼的光柱瞬间驱散黑暗，我下意识地眯起眼。有了光，胆子稍微回来了一点。我立刻将光扫向水面，紧张地搜寻。水面平静，那东西没上来。我喘着粗气，靠回石壁，脑子飞快地转。硬闯！我看了看手里的潜水刀，给那团怪物修脚都不够。调虎离山，怎么调？我有什么资源调？声音，他被声音吸引。一个极其疯狂、作死的念头冒了出来。赌了！妈的，反正都是死！我抓起那个还在苟延残喘的运动相机，这玩意儿防水，还能录。我把它打开，切换到录像模式，然后深吸一口气，然后扯开嗓子，用我能发出的最大声音，朝着相机的方向狂吼：过来啊，狗杂种！你爹我在这儿，来吃我啊！听见没有？这边有大餐！我一边吼，一边用潜水刀疯狂敲击石壁，制造出巨大的噪音。嘟嘟嘟，哐哐哐！来呀！声音在封闭空间里回荡，震得我自己耳朵嗡嗡响。录好了！我立即点开回放模式，用尽全身力气，朝着气势西侧最远的角落狠狠扔了过去。相机划出一道弧线，啪嗒一声砸在石壁上，掉进潜水里。没坏，它的指示灯还在黑暗中亮着微弱的红光。好了，诱饵布置好了。接下来是赌注。几乎就在相机里声音再次响起的同时，下水方向的水面猛地破开，一道巨大的影子从水下窜出，径直扑向我扔相机的角落。我甚至没看清那到底是什么鬼样子，光看到那团扭曲的白影就足以让我魂飞魄散。我吸足一口气，毫不犹豫地转身扎进水里，拼命朝着记忆中东侧裂缝的方向前去。手电光在水下剧烈晃动，能见度很低，冰冷的水刺激着我的神经。快！我能感觉到身后水流剧烈扰动，那东西发现上当了，它要回来了。东侧，在哪里？看到了，就在下方不远处，岩壁上果然有一道狭窄的、不起眼的黑色裂缝，刚好够一个人挤过去。日记没骗我，老哥没骗我。我拼命向下潜，朝着那道裂缝冲去。就在我快要触碰到裂缝边缘的时候，一股极其强大的水流猛地从身后涌来，伴随着一阵尖锐怒笑钻进耳朵。他回来了，而且暴怒了。我不敢回头，手脚并用，快速往那狭窄的裂缝里钻。缝隙太窄了，我被卡了一下，背包扯烂了。我顾不上那么多，死命一蹬，挤进去了。但此时我的脚踝猛地一紧，一个冰冷、
滑腻、力量大得惊人的东西缠住了我的右脚，用力把我往外拖。我呛了口水，窒息感涌上头。我死命扒住裂缝里的岩石，回头看去，手电光下，一截像是无数根惨白手指纠缠在一起形成的苍白触手死死地缠住了我的脚踝，它的另一端连接着那团追来的更大的扭曲的白影。巨大的力量拖拽着我，岩石磨破了我的手指，血丝弥漫开来。对峙之中，我另一只脚猛地蹬住岩壁，身体扭转，握着潜水刀朝着那截触手狠狠扎去。扑哧，刀身全部没入，一种扎进豆腐，对，就是豆腐的触感传来，很软。那触手一颤，缠绕的力量瞬间松懈。有戏！他怕疼，我趁机猛地抽脚，同时狠狠转动刀柄。一股粘稠的蓝色荧光液体涌出，迅速染蓝了周围的水。那触手吃痛，猛地缩了回去。我没有任何犹豫，手脚并用地钻进裂缝深处，拼命往前游。身后那玩意儿似乎无法钻进这里，愤怒地只在裂缝处尖吼。我不敢回头，拼命游，肺里像要炸开一样疼。就在我几乎要窒息昏迷的时候，前方出现了一点不一样的光亮。我挤出最后一点力气向前冲去，哗啦！我冲破水面，大口呼吸，空气很新鲜。我出来了。我环顾四周，这里似乎是一个更大的水下洞穴，远处有光线透下来，像是投射下来的阳光。天亮了，我在哪里？还没等我看清环境，身后裂缝里传来令人牙酸的刮擦声。那东西还没放弃，它在试图挤进来。我扑腾着朝有光的方向游去，很快脚下触到了浅滩。我冲到岸上，瘫倒在粗糙的沙石地上，渴得死去活来，阳光刺得我眼睛生疼。活下来了，暂时活下来了。劫后余生，我恨不得亲脚下的石头两口，但下一秒我就笑不出来了。我抬起头看着这个出口，心一下子沉了下去。这确实是一个更大的洞穴，头顶有裂缝透下光，甚至能看到一小片蓝天。但是四周是陡峭的岩壁，光滑的连个搭手的地方都没有。我所处的只是水边的一小块沙石滩，像是一个井底。唯一的出口就是头顶那几十米高的裂缝，可我没有任何攀登工具。而我逃出来的那个水下裂缝，此刻正咕嘟咕嘟地冒着泡，蓝色的荧光液体正缓缓弥漫开来。那东西还在那边，我没出去，我只是从一个小的棺材逃到了一个更大的棺材里。刚刚死里逃生的那点狂喜被砸得粉碎，费了牛劲，赌上命，结果就这，从一个黑盒子跳进一个更大的带天窗的黑盒子。特么的！我狠狠一拳砸在地上，碎10个得手生疼。水下那东西说不定正在对面琢磨怎么挤过来。怎么办？对着几十米高的光滑岩壁喊芝麻开门。我爬起来，强迫自己冷静，仔细打量这里。洞壁光滑的离谱，连个能下脚的凸起都没有，徒手爬上去就是妄想。水边有些枯枝烂叶，大概是洪水期从上面冲下来的，屁用没有。手电光扫过水面，那荧光越来越浓了。我心里发毛，下意识后退2步，离水远点。目光落到我差点跑丢的背包上，刚才逃命时扯烂了一半，东西洒出来不少。我蹲下去翻捡，还有半块压缩饼干，一个空水壶，一小卷救生绳，太短，屁用没有。我缩到离水最远的角落，啃着那半块压缩饼干，喝了2口水壶里积存的雨水。手电光越来越暗了，我关了它，节省最后一点电。洞穴里只剩下头顶裂缝投下的微弱天光，还有水下那持续不断的细微的咕噜声。我不知道现在是白天还是黑夜，
只能根据头顶光线的明暗变化判断，大概过了2天。压缩饼干早就吃完了，谁也快没了。我又开始抓那些鱼生吃，味道依旧恶心，体力在一点点流失。最折磨人的是孤独和等待，每一点细微的声响都让我心惊肉跳，以为是救援来了，或者是那东西过来了，但什么都没有。我开始出现幻听，好像听到头顶有人说话，听到引擎声，甚至听到小薇在哭。我知道是假的，但还是忍不住一次次抬头望，一次次失望。水下那咕噜声一直没停过，那东西过不来，但它就用这种缓慢而持续的方式折磨我。第3天，我猜的下午或者傍晚，头顶的光线开始变暗。我突然听到一种不一样的动静，是一种很轻微的摩擦声，撕拉撕拉，不是幻听，像是什么东西在粗糙的岩壁上刮擦。声音来自头顶，我一个机灵，抬头望去，光线很暗，看不清楚，但那声音确实存在，而且越来越清晰。有人！我冲到洞穴中央，仰着头，用尽全身力气嘶吼：喂，上面有人吗？我在这里，救命啊！那摩擦声停顿了一下，我的心提到了嗓子眼。过了几秒，一个声音从上方传了下来：下面的人听得到吗？坚持住，我们找到你了。是人的声音。我眼泪差点飙出来。老天爷，特么的终于来了！听得到，我听得到。我激动得语无伦次，快拉我上去，这下面有水怪。上面沉默了一下，接着那个声音又响起来，更清晰了些，好像说话的人又下降了一点。知道了，我们放绳子下来，你准备好。好，快放绳子。我激动地原地打转，眼睛死死盯着头顶那片越来越暗的天空。摩擦声又响了起来，越来越近。一节深色的绳子正在缓缓地从裂缝上方降下来，它晃悠着，一点点下降。我的心跟着那绳子一起跳动。绳子下降到了大概离地还有10几米的高度，它停住了。怎么了？快放啊！我急得大叫。上面的声音传来，带着一丝尴尬和焦急：卡住了。你别急，我们处理一下。我眼巴巴地看着那节悬在半空的救命绳索，感觉每一秒都像一个遗迹那么长。快啊！头顶传来更大的拉扯和摩擦声，似乎上面的人在努力解决卡住的问题。这时，水面突然剧烈地波动起来，咕噜咕噜的声音变得急促，一种不好的预感瞬间攫住了我。我扭头看向水面，水下一团扭曲蠕动的苍白阴影正往外挤，它比之前看到的更大更狰狞。它挤出来了，它一部分肢体已经探出了裂缝，正拍打着水面，朝着那节悬在半空的救援绳伸展而去。那个刚刚还在安抚我的救援人员突然变了声音，不再是人的声音，而是一种混合了无数惨嚎和嘶吼的尖笑。是他在上面模仿了救援人员的声音，等着我回应，等着给我希望再彻底碾碎。那节悬着的绳子根本不是什么救援的绳子，而是他身体的一部分。他从头到尾都在玩我。我睁眼看着那团苍白的怪物扭曲着肢体朝我蠕动而来，真正的上天无路，入地无门。我扯了扯嘴角，想笑，却发不出任何声音。黑暗和尖笑吞没了一切。那东西已经从水里完全爬了上来，扭曲的肢体刮擦着岩石朝我逼近。腥臭的风扑面而来。跑，没地方跑。求饶，这玩意儿听不懂，只能拼了。只是他怎么找到我的声音？如果我彻底没声音了呢？如果他以为我死了呢？越是绝境，我特么越要赌一把大的，赌他有没有智慧，赌他会不会被欺骗。
就在那苍白触手即将缠上我脖子的刹那，我向旁边一滚，同时用尽全身力气，将手里那盏快要熄灭的手电筒狠狠砸向洞穴另一侧的岩壁。啪嚓，手电筒撞得粉碎，最后一点光芒彻底熄灭。我借着翻滚的石头，扑通一声，直接栽进了旁边冰冷的水里，屏住呼吸，一动不动地任由自己缓缓沉向水底。一瞬间，所有的声音都消失了，水面上那恐怖的尖笑声戛然而止。我透过水面模糊地看到那东西僵在了岸边，无数触手茫然地在空中挥舞，似乎失去了目标。他那尖笑也停了。快特么的走啊！去那边手电筒砸碎的地方啊！我在心里疯狂呐喊。时间一秒一秒过去，肺部的空气在急速消耗，憋不住了。就在我快要忍不住窜上去换气的时候，那东西终于动了。它蠕动着朝着洞穴另一侧移了过去。我用最轻最慢的动作，小心翼翼地浮上水面，只露出鼻孔，无声无息地朝着那个裂缝游去。回到那个气室。我一点点地挪，不敢发出任何水声。眼角余光看到那东西在另一头徘徊，触手疯狂地拍打岩壁，似乎在找我。我深吸一口气，再次潜入水下，钻回了那道狭窄的裂缝。进入裂缝，我立刻拼命向前游。哗啦！我再次回到气室，爬上岸。那怪物似乎没有立刻追来。我爬起来，来到那具骸骨旁。老哥，对不住，再借你点东西。我掰下他一根肋骨，还算坚硬锋利。潜水刀丢了，只能拿它当武器了。又捡起那本泡烂的日记本，紧紧攥在手里。这玩意儿记录着他的弱点，也许还有我没发现的线索。然后我缩到气室离水最远的角落，握着那根肋骨，死死盯着水面，耳朵竖起来，捕捉任何一丝动静。时间一分一秒过去，水里一直没有动静。他没追来，难道他放弃了？不可能，他不可能轻易放弃到嘴的猎物。他在等，等我放松警惕，等我发出声音。比耐心的时候到了。我缩在角落，一动不动。河可像火烧一样折磨着我，但我不敢去抓鱼，任何一点水声都可能暴露。不知道过了多久，声音又响起来了。这一次不再是尖叫，不再是说话，而是哭泣，那么真实，那么绝望。呜呜呜，亲爱的，我好怕，你在哪里？这里好黑，水好冷，救救我！是小薇的哭声。我心脏猛地一抽，明知道是假的，但听到她的哭声，我还是忍不住难受。她真的太会抓人的弱点了。我死死咬住嘴唇，指甲抠进手心，用疼痛提醒自己别上当。那哭声持续着，越来越凄惨，越来越无助。呜呜呜，有东西，有东西在摸我的脚。啊！他抓住我了！救命！亲爱的，救我！声音突然变得惊恐尖利，然后像是被拖入水中一样，变成了咕噜咕噜的溺水声，最后渐渐微弱，消失。演得真特么逼真！这鬼东西不光会模仿，还会编剧情了。我后背全是冷汗。水面上恢复了寂静。就在我以为他黔驴技穷的时候，一个新的声音响了起来。哒哒哒，用石头敲击岩壁的声音，节奏很熟悉，是我之前和他交流时用过的节奏。他进来了。他什么时候进来的？就在这气室里。我浑身汗毛倒竖，猛地握紧肋骨，紧张地四处张望黑暗，但什么也看不见。敲击声又响了，换了个节奏，像是在试探。我屏住呼吸，一动不动。他知道我还在这里，但不确定我的具体位置。他在用我最开始回应他的方式逼我出声。不能上当，绝对不能。敲击声停了一会儿，接着最让我头皮发麻的事情发生了。那声音变了，变成了我自己的声音，疲惫、沙哑、
充满了绝望和崩溃。没用的，跑不掉的，放弃吧，太累了，死了就好了，死了就解脱了。他用我的声音说着我脑子里刚刚闪过的念头。他在攻心，看看你现在的样子，像条狗一样。小薇要是看到你这副德行，还会喜欢你吗？活着还有什么意思？不如跳下去，和他融为一体，就不怕了。那声音充满蛊惑力，钻进我的脑子。我痛苦地捂住耳朵，但那声音好像直接在我的脑袋里响起一样，根本挡不住。闭嘴，闭嘴，你特么闭嘴！我几乎要失控地喊出来，但我死死咬住了牙关，嘴唇咬出了血，铁锈味在嘴里蔓延。不能回应，回应就输了。那声音还在持续，用我的声音说着最绝望的话。就在我快要崩溃的时候，胳膊无意间碰到了那本日记，那些字句清晰地浮现在我脑海里。他们会模仿人声，千万别回应。还有最后那被刮花的地方，出口在气势水下东侧裂缝，通向哪里？后面被刮花的字是什么？我当初以为后面是出口，但如果不是呢？如果日记留下的最后信息不是关于出口，而是关于那东西本身呢？一个疯狂的猜测涌上心头。他为什么执着于模仿？为什么需要声音？他是不是需要学习才能完善模仿，才能变得更像，才能更好的诱惑？日记中最后的字是不是就是他的弱点？是他不想让后来者知道的东西？老哥不是不小心刮花的，他是被迫的，或者是在最后关头留下了最重要的线索，但被那东西察觉并破坏了。那会是什么？什么东西使他害怕被我知道的？什么东西使他能够模仿一切，却无法真正拥有的？我猛地抬起头，看向黑暗中声音传来的方向，嘴角冷笑。狗杂种，你想玩？好，大爷陪你玩把大的。这次咱们玩点新花样。想通了，心态就平静了。那鬼东西还在用我的声音絮絮叨叨，跟个坏了的收音机似的。他以为这样就能让我崩溃。笑话，老子从小就是在白眼和咒骂里抛大的，比这难听10000倍的话都当屁放了。他需要声音，需要学习，需要我回应来完善他的模仿，来定位我。他现在的所有举动逼我崩溃、屈服、回应，那我就给他点新素材。我慢慢调整呼吸，压下所有恐惧和疲惫，开始表演。我先发出极低极低的啜泣声，肩膀微微抖动，像个彻底崩溃绝望的人。水面上那模仿我声音的低语瞬间停住了。他注意到了，他上钩了。我加大了一点哭声，充满了无助和恐惧，表演的声情并茂。怎么办？死定了！我一边哭唧唧，一边悄无声息地挪动了位置，缩到了另一个更暗的角落。果然，我刚移开，就听到极其细微的窸窣声，有东西去了我刚才待的位置。我立刻停止哭泣，屏住呼吸，那窸窣声也停了。他又失去了目标。好，很好，继续保持。过了一会儿，我开始新的表演，这次是剧烈的喘息，带着一种病态的兴奋。融为一体，好像也不错。我模仿着被蛊惑后的癫狂，声音飘忽，来了，我来找你了。我一边说，一边用那根肋骨刮擦着岩壁，像是在向水边移动。而我却又踮着脚，朝着记忆里那具骸骨的方向摸去。水声轻轻响动，那东西被刮擦声吸引，朝着刚才的声响挪去。它真的没什么智慧，全靠本能和模仿。我摸到了那具冰冷的骸骨。老哥，再帮兄弟一把。我很快找到了几节还没完全腐烂的韧带，用力把它们扯下来，快速搓成几根细绳，把那根肋骨牢牢绑在手里。做这些的时候，我嘴里没停，继续用那种癫狂的语调哼哼唧唧，时不时发出像往水边的呓语，掩盖掉细微的摩擦声。
武器简陋，但比徒手强。接下来是真正的赌局。我停止了呓语，假装向水边冲去，当然只是原地踏步，制造声音。同时我将手里一块早就摸到的碎石用力砸向最远的角落。扑通！来了！我来了！我配合着发出嘶吼。几乎就在同时，我前方不远的水面猛地炸开，那东西扑向碎石落水的地方，激起巨大的浪花。它暴露在了我的正前方，不足3米。我没有丝毫犹豫，握着那根肋骨，朝它冲过去，狠狠刺向我认为是它最核心的部位。给老子死！扑哧！肋骨齐根没入，那东西瞬间僵住。下一秒，嗷！那东西发出一种尖笑，几乎要刺破耳膜。它那庞大的躯体疯狂地扭动，触手胡乱地抽打着岩壁和水面，蓝色荧光液体从伤口处疯狂喷溅，带着一股强烈的腥臭和腐蚀性，皮肤火辣辣的疼。我死死握住肋骨，我知道一旦松手就前功尽弃，必死无疑。那东西猛地向水下沉去，想把我拖进深水。我双脚死死蹬住一块水下岩石，咬牙硬扛。终于它的挣扎突然减弱了，尖笑声也变成了断断续续的无力的哀鸣，喷溅的幽蓝液体也少了，它的躯体开始变得暗淡，动作缓慢下来。有效！我心头狂喜，趁机猛地拔出肋骨，又朝着大致的位置疯狂补了几下，直到它彻底不再动弹，缓缓沉向水底。我杀了它，就这么结束了。我喘着粗气，浑身脱力，看着那团逐渐沉底的巨大尸体，难以置信。巨大的疲惫和虚脱感袭来，我连动一根手指的力气都没有了。过了好久，我才挣扎着爬上岸。气室里弥漫着浓烈的腥臭，但那种无处不在的恐怖压力消失了。我靠着岩壁，看着恢复平静的水面，劫后余生的麻木感包裹着我。天快亮了吧？头顶似乎透下更清晰的光线。我得想办法出去。怪物死了，但我还困着。也许可以试试用他的尸体垫脚，或者……正当我脑子里盘算着各种不靠谱的想法时，咕噜一声水泡声，我浑身一僵，转头看向水面。那尸体似乎动了一下，我汗毛倒竖，还没死透。我抓起旁边的肋骨，警惕地盯着水面。那团尸体又动了一下，然后竟开始缓慢地分解了。它开始融化，分离出无数散发着幽蓝荧光的细小微尘，缓缓向上漂浮。我紧张地看着这诡异的一幕，握紧了刀。那些东西漂浮到水面，并没有消散，而是继续向上飘，向着顶部一处黑暗处飘去。越来越多，越来越亮，那里竟然有个裂缝。渐渐的，这些微尘汇成一道光柱，像是一束从裂缝投下的光，还像是一条光点铺成的路。一个荒谬的念头闯入我的脑海，难道这里就是出口？日记最后被刮花的字通向的不是地方，而是这种方式。管不了那么多了。我深吸一口气，看准那道光柱的位置，猛地助跑几步，纵身一跃，跳得不高，但足够了。我的手指够到了几块凸起的岩石缝隙，我咬着牙，一点一点艰难地向上爬。手指磨破了，鲜血淋漓，但我感觉不到疼。爬出去，光点在我身边飞舞，指引着方向。我不知道爬了多久，也许几分钟，也许几个小时。终于，我的手指扒住了裂缝的边缘。我大吼一声，用尽最后一丝力气，猛地翻了上去。新鲜空气，冰冷的晨风，天空，远处城市的轮廓。我出来了，活着，哈哈哈哈哈！我活下来了。我癫狂地笑着，眼泪鼻涕一起流。笑了好久，我挣扎着站起来，踉踉跄跄地朝着公路的方向走去。
走了不知道多远，天彻底亮了。我也看到了一辆皮卡车，司机是个满脸胡茬的大叔，探出头，惊讶地看着我这一身狼狈。哎呦，小伙子，你这是咋了？爬山摔了？我张了张嘴，想说什么，却发不出声音。我深吸一口气，咽下所有情绪，扯出一个疲惫至极的笑。摔了，迷路了几天。哎呦喂，命真大！快上车，送你去医院。我拉开车门，坐进副驾驶。车里有烟味，有汽油味，不好闻，但这是人间的味道。我看着窗外飞速掠过的景色，阳光刺眼，一切都结束了。我闭上眼睛，靠在椅背上。皮卡车颠簸着，司机大叔打开了收音机，传出了早间新闻的播报。关于近期多名探险者在幽兰之心溶洞群失踪案，警方表示仍在全力搜救。据唯一生还的潜水员张先生称，其因设备故障侥幸提前退出，未深入险地。我猛地睁开了眼睛。生还者张先生，我早就出来了。那我是谁？是谁用我的身份活在了外面？我脑子里嗡的一声，是不是那东西？他在水里学习怎么成为我干掉的那个，他并没完全死，还是不止一个。一股冰冷的寒意从尾椎骨瞬间窜上天灵盖。我缓缓的、极其缓慢的转过头，车窗玻璃上模糊地映出我的脸，苍白、疲惫，带着伤，还有我的嘴角正不受控制的一点一点的向上裂开，形成一个完全不属于我的诡异而冰冷的微笑。全文完，感谢您的观看，每天上新精彩故事，喜欢就订阅吧。